同样拿着比特币，为什么有人能够白嫖20%的现金流？今天咱们扒开机构最核心的动作，背对策略。先看2个真实的案例。交易员 A 呢，它是一个囤币党，那比特币呢涨幅100%，它的资产呢是翻1倍的。同样的行情啊，交易员 B 它的资产是翻1.2倍的。那更狠的是什么呢？假如说明年的一个币价呢跌回了一个原点，交易员 A 的利润是归零的，而 B 的一个持仓成本已经降下了20%。他没有做波段，没有赌山寨，他只做了一件事，让时间为自己打工。很多教程告诉你呢，卖出看涨期权收取权利金，那太肤浅了啊！站在专业交易员的角度来看呢，悖盾的本质呢是做空波动率，还有做多时间。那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当你持有现货的同时卖出一张靠的期权，你实际上是在跟市场签了一份什么呢？对赌协议的。你承诺放弃了什么呢？放弃了比特币短期暴涨的一个极值的收益，来换取一笔确定性的一个保费的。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统计学呢站在你这边的，市场大部分的时间呢都是震荡或者说温和上涨的，极端的一个暴涨的时间占比呢是很低的。作为收租来讲呢，我们利用的就是这个概率的一个优势。记住一句话，我们不做预测，我们只做概率的一个管理的。那么这张单子我们应该怎么开呢？那别着急，专业玩家呢是有3个死规矩的我们管它叫做一个黄金的3角体系。首先呢是时间周期，我们看这里有22号到期的，明天到期的，后天到期的，23号到期的还有26号到期的。这里有这一个图标呢，代表着有买有卖那么我们以前的课程当中一直在强调，一个30天到45天是一个最佳的一个收租日期的。那很多散户或者说很多进阶的一些高手呢，他们会卖末日的一个期权。卖末日期权呢，我们其实很容易发现一个什么问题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天的一个 zeta 是297，我们就说300美元吧，也就是说一天时间能收300美元，听着是挺爽的，对不对？但是呢，这里有问题是什么呢？这里的问题是，我们看这张图它的一个伽马是比较高的。虽然说最后的几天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时间收入比较快，但是它的一个伽马是很快的。这个我们在以前都讲过，是非常非常危险的，新手呢尽量不要碰。那么对于30天到45天呢，这是什么呢？这是一个黄金的一个区域的是我们做卖方来讲是睡得最踏实的一个期间的。这段时间呢 Zeta 的衰减效率呢，我们一看它是每天逐步的一个下跌的，越来越快对吧？但是呢它的一个伽马相对来说是可控的，我们不是去赌命的，这就是时间上的一个选择。规矩2呢是空间防御我们必须卡死在 0.3 以下。那么我们可以看到，我们选30到40天到期45天到期，这里呢是39天到期，当前的价格呢是8万8。那么我们找一下它的一个 delta 0.3 的什么位置？ delta 0.3 呢是9万6，也就是说这里面它们之间是有8000多的一个差值。如果说 0.3 以下，比如说 0.2526，它的一个位置是9万8，它们之间是相差1万美元的一个价差的。那么 delta 是什么呢？ delta 是什么呢？如果说你没有看过以前的一个视频呢，那你现在就记住一下不要被它的一个术语吓倒了。它其实呢相当于什么呢？你就记住它，在交易实战当中呢，你可以近似的理解为，你只有30%的概率，你的一个你的币呢会被行权买走，给你留下70%的一个安全边际。那记住了千万不要
贪图高的一个权利金呢，去选择德尔塔等于 0.5 的。那我们看一下德尔塔等于 0.5 是在什么位置呢？就是平值附近，这里 0.48， 我们可以看到9万与8万8，它们之间价格是很接近的，对不对？除非说以后你熟悉了期权，你明白了平值期权应该怎么用，这样的情况下呢，你可以去卖平值的一个期权。否则呢，如果说你是一个新接触期权的一个朋友，或者说你在市场上有半年、1年这样一个交易的一个水平，但其实呢到这个程度呢，我不建议你去卖一个平值的一个期权。那怎么卖平值期权？在什么时候卖平值期权？这个呢，我们以后再讲啊。如果说你要是选择了一个德尔塔等于 0.5 啊，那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其实呢，你就是从一个资产的管理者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一个赌大小的一个赌徒的啊！记住了啊，我们做收时间的一个最大的一个痛苦呢，不是亏损，其实是踏空的。那选德尔塔等于 0.3 呢，其实就是给自己留一条后路啊，要选德尔塔等于 0.3 以下的。第三呢，就是看时机。时机看什么呢？看中位数，这是我们也老生常谈的一个话题了，它非常的重要。那如果说低于中位数呢，那我们就空仓等待啊。那期权呢是什么生意呢？期权呢是一个波动率的一个生意啊。那比如说它的一个 IV 的一个中位数呢在30左右的一个徘徊，那基本上就是处于一个历史上的一个垃圾时间了。如果说你这个时候卖靠，怎么理解呢？那我们就相当于在菜市场收摊的时候你去卖菜，那人家给你打骨折，那你还得贱卖呢，对不对？所以说记住了啊，IV 的中位数在较低的时候，那等于什么呢？那权利金呢其实是少得可怜的，等于你贱卖了它的一个上涨的一个权利的。那对于高级玩家应该怎么选呢？应该等待 IV 呢在一个平均数以上啊，也就是说高于正常值以上。正常呢40在60呢，可能在70左右。专业玩家呢这个时候进场呢，他能收到一个较好的一个收益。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 IV， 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如同股票一样啊，是上是下的。但是呢作为波动率来讲呢，它是最确定性的一个值，上去了必然下来，那下来了会必然上去。它们始终是围绕着一个相对于一个均值的一个状态啊，比如说均值在40到60之间这样一个位置，这样是属于一个市场震荡的一个状态啊。那等待，那对于卖方来讲呢，其实就是等待的一个好的一个 IV 的一个时机，这才是我们最佳的一个收割时间的啊。这就是黄金的一个铁三角。那我们可以看一下，黄金的三角啊，30到45天啊，德尔塔呢小于 0.3 和 0.3 以下， IV 呢处于一个中位数附近啊，略高于中位数，这才是3个条件都满足的时候啊，我们才开仓。那少一个我们尽量都不再动手的，对不对？那么光讲概念呢是太虚的，那我们走一遍真实的一个数字。这个呢是当前的一个最真实的一个数据啊，我刚做的。那我们对一下，我们现在选择39天到期，现在是8万8，对吧？价格是8万，我们可以看到啊，价格是8万。然后呢，我们首先啊，先选择一个德尔塔等于 0.3 的一个位置，我们看到 0.31， 它基本上是2287，对不对？9万6的一个行权价对应的是一个2287的一个卖出的一个价格。然后呢，它的币本位嘛 0.026 个比特币，如果说我们卖的话呢，基本能卖到 0.0260 的一个位置。那么我们要算一算了啊。那假设今天是开仓日，你今天开仓了，然后呢你选择了8万8，对吧？当前的一个价格是8万8，
然后呢，假如说你持有一个比特币，那么你卖出了是一个96000美元的一个行权价，40天到期的一个 call， 它的一个权利金收入是多少呢？0.026，对吧？跟刚才我们的报价呢是完全一样的。那么你算一下，2287你比如说2287美元，那除以当前的一个88000的一个价格，我们可以算出是多少呢？是2.6%的一个收益啊。那40天收入2.6%，那么年化收益是多少呢？是21，对吧？那你记住了，你的一个比特币，如果说1年之后持续做背对的话，你能到1.2个比特币。那这里我们要说明一点什么呢？我们要说明一点，当前的一个 IV 呢是比较低的一个状况。那我们做什么呢？我们做背对来讲呢，是尽量要选择高一点的一个 IV 的。目前处的一个位置呢，其实是属于一个不是很高的一个位置不是很高的一个位置，基本上属于一个中间的一个位置。所以说呢，收益的话呢是21%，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收益。比方说，就是我们1年当中基本都是在大部分的时间在一个 IV 的中位数呢，在40、50左右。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中位数是多少？46基本上是正常，稍微偏低一点就是一个中位数的一个中间的一个阶段，不属于一个不高也不低的一个状况。如果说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基本上我们一个年化收益选择0.3呢就是21。如果说 IV 较高的话呢，它呢还是要多一些的，这是一个保守的一个估计这就是它一个什么呢？背对的一个威力。那么如果40天以后到期了，那么币价落在哪里呢？决定了你最终的一个收益假设说现在40天以后到期了，那情景一呢是下跌了，从88000呢跌到了85000那么我们可以明显的看到，你手里一个比特币呢，那亏损是3000美元。那么如果说你做背对了吗？刚才我们有一个动作是卖出了96000美元的一个背对的看涨，那我们收入权利金是2280美元。那么我们做了一个背对的一个动作呢，是多少呢？那我们总的一个亏损其实就是720美元。看到没？一个背对的动作呢，让你本来亏3000美元的一个比特币，那现在只需要亏损多少呢？720美元，亏损呢仅为0.8%，有效的大幅的降低了你的一个持仓成本。那情景二，横盘，也就是说1个月以后到期呢，现在是88000，那1个月40天以后到期呢，它仍然是88000。那这个时候呢，它的一个收益会怎么样呢？那首先期权是作废的，那我们的权利金呢收入2280美元，净赚了2.6%。那囤币党呢，它一个比特币呢仍然是一个比特币，横盘呢1分钱不赚，对吧？但是如果说你做背对了，你会盈利，会盈利多少呢？2280美元，0.0026个比特币，你的比特币呢是增加的。那情景3呢是最爽的假设说它行情呢是温和的一个上涨，那正好落在什么呢？正好落在币价96000，也就是说你设置的一个卖出96000的一个行权价。这个时候呢，你的收益呢是最大化的。如果说你是一个囤币党，那么你什么动作都没有的话，你收入的就是8000美元，对吧？8000加8000，96000，8000美元。但是呢，你做了一个背对的一个动作，你的收益是多少呢？是8000美元加上一个2280美元的一个权利金，你的总收入是多少呢？100280美元。是这样的一个收益呢，比你单独持有一个币来讲呢，你增加了多少呢？你总收益能达到了11.68%，约等于多赚了2.6%的。虽然说到了一个行权价，但其实呢，你赚的呢是更多的。
那情景4，大牛市突然间暴涨了，假设说暴涨了22.7%，这40天，从9万8涨到了10万08千，多了2万美元，对吧？那如果说你作为单纯的持有比特币来讲呢，那你这个就是赚大了，你能赚2万美元，这是完全的吃到涨幅，涨多少你能赚多少。那么如果说你做了一个背对的一个动作，那你9万6，对吧？你实际在9万6千美元的时候你就已经卖出去了，那你币你赚的是8000美元，对吧？那权利金的一个收入是2280美元，你实际的一个收入是多少呢？10万0280美元，但是你少赚了多少呢？你少赚了9720美元，也就是说10万08千，10万08千减去9万6啊，这里是1万2，1万2呢，那我们再扣除2280美元的一个权利金。那如果说真的40天涨到了22.7%，那你痛失的是多少呢？总共呢痛失的一个是9720美元的一个利润，这呢其实就是一个踏空的代价啊。那看完4种场景，1、2、3、4，那么我们会发现一个规律：下跌对我们有利，那横盘对我们有利，温和上涨对我们仍然有利。那只有什么呢？只有币价暴涨的时候，超过了行权价，你才会后悔。这呢其实是背对的一个概率的一个优势的啊。那很多新手呢可能会有疑问，到期那天啊到底会发生什么？我的币呢会不会被系统卖掉？那别慌啊，德尔贝的交易所呢是属于现金交割的交易所，你的币呢永远不会被转走，但是你的余额呢会发生变化。那我帮你把到期日的3种命运啊，用精准的一个逻辑呢拆解清楚。首先呢，只会有3种结果。第一呢，币价呢是小于行权价的。币价小于行权价呢，就是币价呢在行权价的一个下方啊。比如说到期的时候是9万4，但是呢我们卖的是9万6的一个0.delta等于0.3的一个看涨的一个期权。那到期以后呢，那9万4呢是虚值的一个期权，此时的行权价呢是高于市场价的，期权呢它是没有任何的一个价值的。你的结果是什么呢？期权归零啊，这张合约呢是直接作废的，那无需任何的一个操作。第二呢是保障金的一个释放，你作为一个卖方来讲呢，你需要支付一定的一个保障金，这个时候呢保障金呢会得到一个全额的一个解冻，用于下一次开仓。第三呢就是白赚的权利金啊，也就是建仓时候你收到了2280美元的一个权利金，这个是你的一个纯利润啊，这是最完美的一个收官，币在手，那钱也赚了，这是最好的一个收官啊。第二呢是小幅的一个穿仓，那什么意思呢？那比如说我们卖出的是一个9万6的一个看涨期权，对不对？那么比如说它涨到了9万6500，那多出了一个500美元，那这个时候会怎么样呢？这个时候就不要幻想买方行不行权的问题了，那系统呢会自动的强制的一个结算的。首先呢9万6500减去我们行权价是9万6，那首先呢我们会亏500美元，这个是对的吧？但是呢我们收到的权利金是2280美元，这样的话2280美元减去500美元，那我们只是说少赚了一点点，利润回撤而已，我们还剩1788美元的一个权利金是赚到手的。那第3种情况呢是什么呢？第3种情况就是大暴涨了，比如说突然间某一个消息大暴涨了，那比特币呢突然间涨到了10万美元，结算期到10万美元。那首先呢我们结算是我们的一个行权价是9万6，对吧？那结算价是多少呢？结算价是10万美元，那我们需要赔付什么呢？赔付4000美元的一个差值的。这个呢是比较什么呢？是在我们日常操作当中呢是怕的一个行权的一方面那首先呢4000美元呢是差值，对吧？但是我们收手呢，我们还收一个2280美元，
那实际我们的亏损呢是$1720。我们就是举这3种例子啊。所以说呢，你的比特币呢不会被卖给别人，但是呢，你需要支付的什么呢？是需要一个差额的一个赔付的啊。第3呢是踏空的一个风险。那$96,000以上的一个涨幅呢，是因为卖给什么了？卖给了一个买方了。所以说呢，这是什么呢？这是一个踏空的一个代价啊。你没有亏钱，但是你错过了一个暴涨的。现在呢，请你记住，德尔贝的呢不会卖你的币，它只会结算价差。开仓背对呢，就是和市场签订协议，为了赚取权利金呢，我愿意放弃$96,000以上的潜在收益。作为一个囤币党来讲，我最怕的呢就是一个币价的一个下跌。那比如说我88000买了一个比特币，那我跌多少才是真正的一个亏钱呢？在这里呢，教你一个关键的一个公式啊，盈亏的平衡点等于现货的买入价减去权利金。那还是用我们刚才讲到的例子啊，比如说我们88000买的比特币，那收到了权利金是多少呢？$2280对吧？那新的一个盈亏平衡点呢，其实就是$85,720。那啥意思呢？那只要42天后到期，币价呢不跌破$85,720。换句话来说，币价可以从88000跌到了$85,720，跌掉了2.6%，那我们依然是不亏钱的。这就是一个权利金为我们带来的一个护城河的啊，它把你的一个亏损的一个边界向下推了2.6%。这就是期权这个工具呢，为我们带来一个明显的一个收益的啊。那我们对比一下，那作为一个单纯的纯币涨来讲，那88000跌到多少呢？88000只要往下一跌，那我们就是亏损的。那么作为一个背对玩家来讲呢，那你的一个平衡点是$85,720，你比它多了一个2.6%的一个安全垫的，这个就是背对的一个防守的一个价值的。它不会让你不亏，它不能让你不亏，但是能让你更抗跌啊，明白这个意思了吧？这一章节呢，我们要讲给合约的交易者。如果说你手里面只有 U 没有现货，或者说你做多合约被套了，那该怎么办呢？那这里涉及到一个叫什么呢？叫做合成背对的一个策略。公式呢很简单啊，我们做多用1倍杠杆呢去做多比特币或者说以太坊。另外一点呢，那么我们卖出什么呢？我们卖出看涨的一个期权，那组成一个合成背对。那用1倍杠杆开了一个比特币的多单，然后卖出一张 call， 那效果跟持有现货加卖 call 是完全一样的啊。那合成背对呢，它其实是有一个隐藏的一个福利的，那其实就是对冲一个资金费率啊，它不仅仅是收租的，它是对冲资金费率的一个神器的。那假设比特币的一个多单的一个资金费率，假设啊说是年化10%，那你每天3次，对吧？每8小时收你一次资金费率。那么假设那如果说你持续的通过卖 call 呢，你获得的权利金，那年化通常呢比较安全的，比如说在15到25之间。那假如说我们就按20%算，那么资金费率支出10%，那我们净收益是多少呢？挣10%，对不对？这意味着即使币价横盘1年不涨不跌，你的一个合约账户呢依然有10%的一个净收益的。那你的一个持仓成本在被时间一点点的磨低的，这才是什么呢？这才是机构或者大户的一个零成本的一个持仓的秘密的。那这里插一句啊，那很多人会问，我资金小能做吗？那肯定是能的啊。那德尔贝的交易所上面呢，一张期权的合约等于1个比特币，但是呢，你可以做比例的一个背对，比如说你有0.5个比特币啊，那你就卖0.5张合约；你有0.1个比特币，那就卖0.1张合约。那别被机构策略这4个字吓走的。但是呢，合约的背对呢有2个死规矩啊，那你必须要时刻的印在脑子里。第一呢，
要严格的控制止损控制杠杆。合成背对呢，只用1倍杠杆。如果说你开了一个高倍的一个杠杆呢，那权利金的一个收入呢，它是拯救不了你的一个爆仓的。第二呢，必须用子账号进行隔离别让你的一个投机仓位穿透了你的养老金的。那以后我们在做期权策略的时候也是一个策略尽量在一个子账号里面进行操作。如果说你一个账号里面进行多个策略的话，那你的希腊字母的一个管理呢是特别的一个混乱的这不利于我们后续的一个操作。所以说呢，要善用德尔贝的子账号的一个功能的。那比如说 A 账号比如说第一个子账号可以做背对的一个策略，第二个呢可以做日历价差以此类推，别的混在一起是不好管理的那如果说没有注册过德尔贝的交易所的话呢，那我把那个注册链接放在评论区里了，放在说明区里面了，你们可以注册一下。如果说你要做合约的话，如果说进行挂单的交易，那么其实是有手续费的一个奖励的接下来呢，我们要讲到第7部分，风险的一个指示。讲了这么多好处呢，我们现在必须要把风险摊开来讲。背对呢，它不是万能的它有2个绕不开的代价的。那代价1呢，就是下跌，下跌的时候你照样是亏损的。背对呢，它不是保险，它不能保护你免受下跌之苦的。那如果说当前的价格是88000，它跌到了78000呢，那你一个比特币呢还是亏1万美元。那权利金的2280美元呢，只能是一个缓冲垫的，它能减轻伤害，但不能阻止伤害。说白了一点就是，背对是少亏，但它绝对不是不亏如果说以后你判断行情要大跌了，那最正确的做法呢是减仓，或者说用 put 做对冲，而不是说用背对去救你的。那代价2是什么呢？是暴涨后的一个踏空这是背对最大的一个心理考验的。那如果说币价从88000直接涨到了11万，那你卖出9万6的一个 call 呢，你的币会在9万6被行权吃掉了，卖掉的。那9万6到11万这14000美元的一个利润，那你1分钱都吃不到了。这个时候你会后悔吗？说实话，你肯定会后悔的但记住了，那在开仓的一刻，你就已经跟自己签订了一个协议的，我接受了一个封顶的利润来换取当下的一个现金的。这是交易，不是赌博。交易的本质是什么呢？交易的本质是取舍。那么如果说万一涨了，我们又该如何修补踏空呢？作为专业的期权交易员呢，我们不会坐以待毙的我们还有一个技术叫做滚仓。简单来说就是在被行权之前，花钱买回原来的call我们认赔这一单，然后卖在一个更远期更高行权价的call，重新开单。这能让什么呢？让你能留住筹码，继续收租但滚仓呢，它不是免费的它涉及到成本计算、时机的选择、仓位的管理，这呢其实是另外一门学问了下一集呢，我们深度的拆解，那币价暴涨了该怎么如何把卖飞的仓位再买回来。视频的最后呢，送你一句话：市场里面呢有2种人，一种等待着暴涨压住奇迹的人，另外一种呢是让时间给自己打工，积小胜为大胜。背对策略呢，其实是后者的一个武器的，它不会让你一夜暴富，但是会让你在这种高波动的市场里面获得确定性记住今天3个核心的一个观点：黄金三角也就是说周期的选择、时间的选择、德尔的选择以及 IV 的一个高低的选择。第二呢，要有一个数学的一个思维的盈亏的一个平衡点等于买入价减去权利金。第三呢，
赚时间的钱啊，不赌暴涨的命。下一期呢，我们要讲一讲滚仓的艺术啊。我们做背对看涨最怕什么呢？最怕的就是币价飞上天的时候，硬生生的把币卖出去了。那我们下一节课呢，要讲怎么能把它抢回来。我是路见不平，我们下期再见。